这一条公路不是用的水泥那个混凝土打的，都是用的这种水泥砖铺的。我大概已经跑了10来公里了，前面还有一节，全部是用这个水泥砖一块一块拼接起来的。在这个石头山上，当地人都是用这个石头把这儿垒起来，有这么一点点土，用来种玉米。这是玉米的秸秆，全部是的，这片都是的，全部捡那个石头把它垒起来，形成一点点的梯田一样的。那整个山坳里面还有蛮多人的，这片都是他们的土地吗？对面这个山也是的，也都看到那个一条一条的，就是他们垒起来的，用来种庄稼的。这个土质看着还可以啊，这是红土啊。看到这儿，我感觉他们那个山上的那些地，估计是，里面有一点点土，用石头垒一下，再到别的地方挖一些好的这个红土，填进去的，用来做地。我今天来到云南文山的丘北县的普者黑景区这附近一个公路服务区。这个服务区有水有电，还有停车位，很多人在这里，就在这儿煮个饭。旁边是我武汉的一个大叔，还看着我没有气了，还给了我一罐气。这个凳子借给我坐。今天炒个粉吧，猪肉炒粉，还有白菜。饭熟了，可以吃了。有个凳子还是舒服一下，看来我还是要买个凳子。之前觉得凳子不好带，买个这个折的凳应该可以。大概在普者黑这儿休息几天吧，买一点东西快递到这一边，到时候再看怎么走。他改的那个叫啥？他做的越来越好了。粉条，猪肉炖粉条。本地不吃啊，本地不吃啊，本地不吃，我去改一改，像我。我几天没煮饭了。我也没见过这些。因为怕没气，再一个这边风很大。户外的话用那个柴火不安全，所以几天没煮饭了。今天是因为我们武汉的一个大叔给了我2罐气。就在这儿全部用气煮了饭炒的菜，煮的有点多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完，吃完明天早上再吃吧。